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子学院。这一讲我们主要学习我们咨询助手当中的业务逻辑的这样一个实现。那么我们通过前边几讲呢，我们已经把里边所需要用到的一些知识点呢，给大家已经一一的做了一个学习。 OK， 那我们这一讲呢，就来说一下这个业务逻辑的一个实现。我相信大家对这个业务逻辑啊，怎么来实现这个步骤呢，应该心里还是比较清楚的。那么我们无非是按三个步骤来做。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获取内容，对吧？第二个的话呢，我们是用解，然后呢我们把获取到的内容呢来做一个解析。第三一个呢，我们就是把解析到的内容呢我们做一个加载。 OK， 那么我们都知道，在获取内容的时候呢，我们用到 Super Agent， 对吧？那么我们做解析内容呢，我们用的 Cherry.io。 那么紧接着呢，我们就说一个在业务逻辑实现以后，我们要把这个数据呢给加载到我们的前台。那么大家知道用了什么吗？我在头两讲当中哈，也给大家说到我们用的是借的模板。 OK， 那么说了这么多，其实呢我这儿说了有一句话，就说呢这个业务逻辑的实现呢，其实简单的不能再简单了。就是在上一讲当中呢，我也给大家说到，我们比如说要通过 Express 啊，如何来构建这样一个框架，然后呢我们如何来进行 Node.js 呢这个模块化的这样一个封装。那么总的来看呢，我们其实在实现的过程当中，就是我们获取到数据解析，然后呢我们再进行一个展示。 OK， 那么我们在解析内容当中呢， Cherry.io 呢，我也给大家说到我们里边呢用到的相关的内容。其实呢，我们对一个页面的这样一个分析呢，就我们拿CLoad.js 啊 CLoad 的这样一个网站来讲的话呢，我们获取它的内容呢，就包括我们所给大家所展示的这个示例。那么我们主要是用到了 title 和链接，还有呢它的属性。比如说我们拿到这个标题，我点开这个链接，我知道它是到哪一个链接去，然后呢这一个标题呢它到底是属于哪一种分类下边的。 OK， 我们目前呢就解析这样三个。另外呢，就是我们要去解析它的一个总页数，以用于呢我们在做一个分页的时候的一个操作。我们分页的时候呢pagination 那也给大家讲过了。 OK， 那说了这么多呢，那我们就来进行一个实际上的一个操作啊。我们这个业务逻辑实现呢，主要还是以带领大家呢来做这样一个例子。 OK， 那么我们现在呢进入到这样一个我们的一个项目当中。首先呢，我们首先在我们的项目当中呢，我们要建立我们先建立这样一个目录。我们建立一个目录呢，我们就叫我们做一个助手。 OK， 那么我们也可以一步我们来看到这样一个我们在我们的那个目录下边呢，咱们也看到我建立了这样一个。紧接着呢，咱们就要对它进行一个 npm， 对吧？我们要建立一个 package.json。 OK， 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助手版本呢 1.0.0， 大家习惯这种写法啊，就是然后呢我们就是这个地方，我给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地方呢不要这样，可以不要这样建。我先给大家我终止掉。然后呢，我这个地方不是有一个 assistant 嘛，对吧？现在呢，我用 MVC 里边最常用的这样一种方式来进行处理。OK， 那我先把这个文件夹呢先给删掉，我们用那个 express 呢自动生成刚好呢也给大家说一下，因为直接建立这个呢，我们在上一讲当中的 parent demo 里边呢，我已经给大家讲过了这个了所以呢这一讲呢我们就换一种方式吧。 OK， 咱们呢OK， 咱们呢把这个地方呢把它给删掉。 OK， 删掉以后呢，咱们就 express， 大家呢要用到一个 express general， 我不确定我这里边安装没有，那么我先写一下吧。OK， 这里边说明已经有了。咱们呢看到这个这里边呢其实就已经建立了这样一个。OK， 那我们先打开这样一个目录。
我们在 Webstorm 里边，我们去打开 Open，OK、okay。那么我们是用的是这样咱们刷新一下吧。OK，Assistant 过来了，然后点 OK，然后 This Window。好，那么这个项目呢，我们现在就已经把它加载过来了。那么这里边呢，还没有的东西，我们就用 npm 啊，咱们就进行一个安装。咱们在安装的时候呢，不能够读取一些依赖项。OK，咱们呢就对这个 npm 我们的 assistant 呢这里边呢进行一个安装。首先呢，我们进入 assistant。然后呢，我们看到里边的这样一个内容，然后我们 npm install，现在呢，它就要对我们这个 package 的包里边的内容呢进行一个安装。咱们呢，在这个地方也可以，待会儿会看到，就会多一个load models。那么安装呢将会持续一小会儿。那我们接着说我们里边的内容。那么我们首先呢，在里边建立我们的这样一个模块。那么这个模块呢，主要是对我们的内容呢进行一个获取。这个内容呢，主要是我们对这个我们的 Super Agent 这样内容呢，我们要进行对它进行一些封装。OK，首先呢，我们先建立一个文件，叫我们既然做蜘蛛了，我们叫 Spider 吧。Spider。OK，咱们在 Spider 里面呢，我们建立这样一个目录。建立一个我们这个文件呢，主要是去获取里边内容。那么我们 C 就我们就用 cload，因为我们去抓取 cload。OK，那么这里边就是要用到 cload 里边相关的内容。那么我们紧接着呢，我们还需要我们有一个视图。这个视图的话呢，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在路由里边呢，其实是在我们用 index 里边，对不对？那么咱们呢，现在呢去建立这样一个视图，这个视图呢主要是我们用到的是一个列表，对吧？OK，那我们现在呢就去建立一个get 的这样一个文件，这个 get 的文件呢，我们就要用到我们的我们用的一个 list 的 get 吧，OK。那么咱们这里边呢其实是没有安装 get 的，你看哈，available file description add watcher，咱们先加一下。Add watcher，OK，我们这个界的已经有了，OK，咱们就一个加一个杠 P，OK，那么我们先点 OK，好，这样呢就加进来了，加进来了之后，咱们呢就要开始做一些内部的一些封装。咱们都知道呢，我们在做界的时候呢，这个做那个 spider 的时候呢，咱们会用到几个相关的几个包。咱们这几个包呢，大家有没有印象啊？我先给它 npm 哈。第一个包呢，我们是我们的 super agent，对不对？agent，super agent。然后呢，我们还会用到一个叫cherry io，咱们呢把这个呢给它安装到我们的这个包里边 那么在安装了以后呢，咱们就可以在里边来进行一个调用了。这里边呢，我们也可以去把我们相关的这样一个页面呢，我们先给它打开吧，因为待会儿运行起来了之后呢，我们可以在里边做一个输出，能看到啊。这个地方呢，我接着给大家说，咱们呢这个地方呢要输出的内容呢，咱们就在我们的 list 下边去了啊。OK，既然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进 list。接的，我们这个接的里边目前没有任何的东西，咱们呢先把它放到这个 list 里边，然后呢 title 是 express，OK，那么我们现在呢把这个我们 index 里边的相关内容呢，我们先拷过来，因为到时候呢我们就不在这里边来写，OK，Ctrl C，OK，我们呢这个地方呢就在 list 里边来写，OK，稍微等一下。list 里边呢，咱们呢就放向一个这里边的内容，OK，咱们呢现在呢就可以进行这样一个内容呢，至少说可以把它运行起来了。咱们运行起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呢，我把我们的 index 这个地方呢，我们把它改成list，OK，然后呢，咱们这个地方用 supervisor，然后呢，我们用到它的 in 的。
3W。 OK， 咱们呢现在就是运行它的那个3000的端口。3000的端口。咱们看到呢这个地方呢我们想要的内容呢就是已经出来了啊，就是 list welcome to list。 OK， 那现在呢这个项目呢就算已经给搭建起来了，搭建起来了呢我们现在就要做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要对我们的 cload 呢里边呢要做一个封装。那么咱们就都知道，我们在 cload 里边呢其实呢我们对里边的内容进行封装的时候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些内容。OK， 首先第一个呢我们要用 shipper agent， 首先我们把它引入进来。shipper agent 呢然后我们就用大家要把那个这个要记住require， 那么我们这里边呢要添加的内容就是我们的 shipper agent。 OK， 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要用 cherry IO， 对吧，我们一样的 var cherry IO， 然后呢我们一样的是 require，这个地方呢我们一样的是cherry IO。 好，这样的话呢我们现在呢大家还记得吗，我们在上一讲当中呢我们说到对里边的一些链接要用到一些相关的我们要对链接进行一个拼接对 URL， 然后呢我们要用一些对参数变量的这样一些分析和解析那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要用到 URL。 OK， 那么紧接着呢我们还有一个内容，我们是对我们的一些参数做一个解析这些东西呢在我们上一讲当中呢都已经说到过，那我们现在把该引用的包呢我们全都引用进来query string。 OK， 那既然的话我们这些包呢都引用进来了，首先呢我们首先要定义一个变量，这个变量是做什么用的呢，就是我们要定义我们的我们的 cnode 的 URL。 这个 cnode 的 URL 呢我们就把它定义到这个地方是 https， 然后呢它是在我们的 cnode.js 的 org 这样一个下边。 OK，在这里边的话呢我们现在要对一个它进行一个解析，我们这个地方呢就用一个 cnode。 OK， 然后等于大家记得我们这个地方应该要怎么去写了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 JS 一个面向对象的一个写法，首先呢我要传一个 URL， 这个地方呢这个 URL 呢我们这个地方 cnode 的 URL 呢它就等于这个 URL。 OK， 那么默认的情况下我们肯定就是传这个。 OK， 这是第一个。那么紧接着呢我们要对这个 cload 呢要进行对它进行扩展，对不对prototype， 然后呢它是等于一个这样一个写法，对不对，首先我们就在这里边写，我们这里边呢就有一个获取它的数据，对不对，我们 get date， 然后呢冒号，然后呢 function， 这里边呢咱们呢就要对里边进行写一些方法。那么这个地方我们要处理的一个内容首先呢我们这个地方这里边要做什么样的操作呢，首先第一个咱们呢就是要对里边内容呢进行抓取，对不对。 OK， 这个地方既然是获取内容呢我们就 shipper agent， 然后呢获取数据，对不对获取数据。 OK， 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就要用 shipper agent的 get 和它 OK， 那么我们先用 get 呢 get 我们要给它一个路径，对不对，然后呢我们是用的 cload 这个 URL， 然后呢大家要知道里边的它的一个写法，然后呢点 end 就是我们获取完了之后咱们要干一件什么样的事情。 OK， 这里边呢我们要做到一个内容，那就是我们这个地方 end 的时候呢我们要在里边做一个应该说end 它是一个方法这里边要传一个参数，我们这个参数呢它是一个 function 的这样一个内容，这里边呢 OK 内容呢在里边我们都知道我们里边内容呢有一个 err 和一个呢和一个结果，对不对 OK，
结果的话呢，咱们这个地方就用个就是 SRES 吧，结果 OK。这里边的话呢，就我们要做一个数据的一个错误处理啊，就是错误的一个处理。咱们错误处理怎么处理呢？大家呀，这是一个很常规的一个处理方式啊，就是我们就是如果呢它是 error 啊，它是一个错误的话呢，我们直接是return 我们到直接把它放到下一个地方。OK，好，否则的话呢如果它错误的话，它就直接返回了。那么如果没有错误的话呢，下边我们就是要去获取里边内容。OK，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要有内容呢。大家都知道这个内容呢是在我们的 SRES 点 text 里边，对不对？首先呢，这个地方就用的Cherry 的 IO，然后呢做一个解析了，对不对？OK，Cherry IO 做解析呢，首先第一个，我们为了让它看起来呢更像一个 JS 这样 jQuery 这样一种写法，所以呢我们就 Cherry IO 这样load，这也是我里边标准的一个写法，就是 SRES 点 text OK，那么紧接着呢，我们就要对里边的内容呢进行一个解析。那么解析呢，我们就要就首先解析了。我们首先第一个要解析它的一个总的页数，对不对？就是 total pages。total pages 的话呢，我们用 where are 这个地方呢，我们就是最后的获取总页数呢，就是我们相当于是最后的这样一个页，对不对？last page URL。那么它呢是等于我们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这里边这样一个内容它是在哪个地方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样一个 seload 的这个地方呢，咱们就进入 HTTPS，然后呢就 seload.js 点 org，OK，咱们呢。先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我们要看一下看到哪儿呢？我们就看这个地方最后这个地方呢，你看它是多少页？咱们来看一下查看元素。OK，咱们在查看元素的时候呢，大家要注意去分析里边的这样一个内容因为其实我之前呢，其实已经给大家说过这个内容了。查看元素。查看完源代码，看能看到吧？咱们来看最下边的吧。咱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分页这种方式不怎么好看不怎么好看。它也是用的这个 pagination 这种来加的。咱们会看到呢，它其实最后边呢其实是一个叫 class pagination 这样一个内容这里边呢我们是获取它的 UL 里边的呢 LI 对不对？我们相当于其实它内部的东西呢其实是在这个 LI 里边对吧？LI 里边呢它所有的内容其实是在这个 A 标签下边大家看到没有？在 A 标签下边。那么最终，如果我去拿到这样一个内容，我对它这个配置进行一个解析，相当于我就可以获取到它的一个内容OK，那么咱们就按这种思路来做一下看跟着我的节奏OK，咱们这个地方呢，我们相当于是 pagination，对不对？然后呢，它是里边的，我们刚才是 li，然后呢，我们要获取到它的一个 last char 的，对吧？最后一个这个写法就是和那个我们的 jQuery 里边写法是一样的，然后呢，这里边咱们就要去找到它的这个 A 标签，对不对？li 最后一个 li，ul 呢最后一个 li 里边的一个 A 标签的A 标签。那么我们找到它的 A 标签相当于最后一个的 A 标签。找到之后呢，我们要获取它的 ATTR，这个 ATTR 呢其实就是它的 HREF，我
获取到链接，链接获取到了之后，那就大家紧接着和我这个地方呢，我们看一下 console.log 呢，我们把last page URL 呢，咱们打印出来。这个地方呢，按我们上一讲的讲解呢，那获取到的内容呢，应该就是我现在的勾到的这一串。OK， 那么现在的话呢，我要对里边内容呢进行一个解析。我在里边进行解析的时候呢，咱们就要做这样一个我定义一个变量 var， 然后呢，我这个地方是 query url， 那么这个地方 query url 呢，它就是 url.price， 这个地方呢要怎么去写呢？我们都知道，我要去查询它的参数是不是用 last 的 page url 的 query， 对不对？OK。拿到之后呢，其实这个地方已经，我们刚才呢是通过这样一个链接拿了这个链接，最后呢它其实最后获取到的呢应该是就是问号之后的这一块问号之后的这一块，我相信在我们上一讲当中呢也给大家所做的这个演示OK， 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相当于就已经拿到了这个 query string， 大家呢也可以把这个 query string 呢给打印一下看一下 console.log 这个地方呢query URL， 然后呢紧接着咱们呢这个地方呢就要对它里边呢进行一个解析成对象 obj， 然后呢我们用个参数解析点pir 点这些地方呢，上一讲咱们都已经说到过了那么 query URL 这个地方呢，咱们就会拿到这样一个 obj 的对象，这个 obj 的对象呢咱们也可以通过 console.log 我们把这个 obj 呢给打印一下，这里边呢应该就是一个 JSON 的这样一个数组，这样一种方式给大家反馈回来的。OK， 那照这样的话呢，咱们这个地方呢定义一个 total pages， 然后呢它应该是等于 obj 的page， OK， 对吧？这个地方呢，我们把这个我们呢把这个 total pages 呢，我们把它打印出来。OK， 这样的话呢咱们就可以知道这里边获取到的一些数据然后呢我们现在就要对里边的一个列表进行一个解析。列表进行解析呢，首先我们要定义一个存储列表的这样一个内容items， 然后呢等于一个空的一个数组，然后呢我们这里边呢就是一个 topic 大家会看到我们所里边所有的内容呢其实是在一个 topic 里边这是一个一个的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怎么来看到它呢？回复数是吧？这个地方它其实是在我们这里边，所有的内容呢就是在这里边来进行一个展示的。稍微让我找一下，这里边不是这个我不知道这个为什么调不出来稍微等一下，这样吧，我这样给大家看一下。我用 IE 打开吧，不知道这个虎浏览器不知道今天怎么回事，反正它那个查看源代码它看不了，那我们就换一个浏览器我们看一下。OK， 那么咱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内容吧，我们就用那个查看元素。OK， 咱们查看元素的话呢，这里边呢就是在一个内容里边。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内容的这样一个解析区域，那我们可以看到呢里边所有的呢都是在一个一个的放在这里边的，所以呢它是在 topic list 里边topic list， 那么它是在 topic list 里边内容，那么它每一个内容呢其实它都是在我们的一个叫再来看一下 OK， 那么它所有的内容呢都是叫在一个叫 topic title 这样一个类里边 OK， 那我们去获取这里边的内容呢就可以了。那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就这样来写 item， 那么既然它是一个列表，所以呢我这个地方获取出来的应该是一个列表，这个列表怎么获取呢？首先我有$ OK， 看到和 JS 的这种写法一样的，首先它是一个 ID， 我们是 topic 的 list， 然后呢它的
topic 的 title，对吧？然后呢，里边我们要去获取它相关的一个内容啊。然后呢，它这里边呢，应该是所有的内容呢都在里边啊，each。然后呢，每一个内容呢，咱们就会在里边做一个循环，function。注意一下，function 里边它一个是 index，然后呢，一个是它的元素。OK，这里边的所有的内容呢都在里边，然后呢，我们可以使用第一个呢，我们 dollar element，然后呢，它就是等于这样一个 dollar 的这就是官网的这样一个标准的一个写法，我们也按这种方法来写。然后呢，我们现在就要获取它的一个 type 的这样一个类型，type 类型呢就是 dollar element 的 parent。parent 这个地方呢，大家去自己去在那个我们的页面里边自己去找一下这个关系parent 的 find 呢，我们是去找它的点儿 topic tab，然后呢点儿 tab。text，OK，咱们就获取到了它这样一个 type 的这样一个类型，这个地方呢，然后呢每一个 items，然后呢我就会把它给push 进去，咱们这个 push 的内容呢，包括什么样的内容第一个的话，OK，它既然是它是一个对象，所以呢首先我们有个 title，然后呢它是 dollar 的 element 的 attr，然后呢这个地方呢，应该就是 title ，OK，这个地方呢，我们复制一下，我们总共呢有哪几个呢？title，我们第二一个呢是 href，OK，我们这个地方呢就是 href，然后呢 title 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呢还有它的一个链接，OK，这个地方一个链接呢，这个链接的话呢，应该是怎么去写呢？那就是 URL 的这样一个 resolve 这样一种方法这个地方呢也是一个 URL 这样一个内容里边呢的一个写法 resolve，这里边呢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前边的我们的 cello 的这一串，然后呢和我们现在这一串呢给拼接起来，它会自动做一个拼接OK，然后呢最后就是一个。我们的一个 type，这个 type 呢，就是我们到底这个文章是哪种类型的，这个地方到底是，就指的是我们这个地方给大家看到的这个类型，就是是问答呢，还是精华，还是招聘就这个内容。OK，type 的话，我们既然上边已经获取了 type，咱们这个地方就直接写 type 就行了OK，那么到现在为止呢，我们还有一个内容没有设定，那我们做完了之后，OK，我们。还有一个总的页数，还要把它输出出来，items 点儿 total pages，然后呢就等于我们的 total pages。OK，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把这个内容呢给输出出来。咱们内容要输出出来我们都知道，我们内容在输出的时候，我们要去怎么输出呢？我们输出的话就是用 res 点儿。send 对不对？那么我们知道 Cherry IO 呢，这个 Super Agent 呢，在获取数据的时候呢，其实它是一个异步的这样一种方式，对不对？所以呢，所有我们内容呢，只能是在这里边进行一个输出。那么我们这里边的一个输出呢，我们按原来是 res 点儿send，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我们一般就是直接，要么我们直接把这个 items 呢，我们直接把它输出出来，对不对？但是这个 item 这个 res 呢，其实在我们这个地方呢，并没有定义，那需要我们从前端呢给传过来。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在获取这个数据的时候呢，咱们就会把 res 给传过来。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这个 res 呢，就是我们服务器端呢在进行响应的时候我们这样一个请求。OK，那我们再来说一下我们这样一个。index 我们里边怎么去写的问题，我们现在 index 是这样在调用它，对不对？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呢稍微
改一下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怎么去写这样一个内容。 OK， 咱们呢之前呢其实已经说过，我们在内容呢在获取的时候呢，其实已经说到我们对参数的这样一个啊一个内容的这样一个解析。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呢，我们先不做任何的这样一个处理，我们先呢这样来处理一下。我们首先呢，我们把我们刚才这个包呢给引用进来。这个包怎么引用呢？就是 var， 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是用到的是叫 cload 的，对不对？ OK， cload 呢然后等于就是 require。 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呢怎么去写的问题哈，当前目录下是吧。其实呢我们这个内容呢index 因为是在这下边，所以呢它是在它的负极节点下边啊，它上级的啊，所以呢是这样一个写法。spider， 然后呢的 cload， 注意一下不要 js 啊，我上一次也给大家说了啊 spider。 OK， 这样 cload， 那么啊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呢也是不停的在报一个问题，他说啊，我们先退一下，我们看一下他说了什么嘛。他说 request is not undefined 啊， request not undefined， 然后呢 cload， 咱们呢先让它 跑着吧，没事，我们先这个地方有问题我们再改。 OK， 那到目前为止呢我们现在就继续写着走吧。 SPIDR， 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要调用它，我们要调用它呢，我们这个地方呢就要用到我们的一个实例化的一个方式。首先这个地方呢叫 C 啊，我们这个地方呢我们叫下划线 C load， 然后呢它等于一个六啊 C load， 对吧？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常规所用到的这样一种方法，就是我们要的 C load。然后这个地方呢是要带一个参数，这个参数呢我们现在呢把它给这样给定义一下。 OK， 这个地方呢我们 var， 然后呢这个地方写一个request url 吧， request url， 然后呢它就等于我们刚才这个地方所用到的这个地址。 OK， 咱们给拎过来，这样的话呢咱们这个地方就把 request url 呢给request url， 然后呢咱们呢这个地方呢后续呢就要进行一个调用了。调用怎么调呢？就是杠 cload 的 get， 我们叫 get data， 对不对？给了 data， 这个地方呢 res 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的 res。 OK， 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内容呢基本上就写完了。 OK， 那我们这边看到这边呢一直不停的在报错，然后呢它一直在提示我们某个地方有问题。 OK， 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这个 cload 的啊，这里边呢咱们来整体来过一下。这个地方呢看到有一个多了这样一个哈，我们把它先去掉。 OK， 行，那咱们呢到目前为止呢就已经把相关的内容给写出来了，但是目前它在报错，好像这个 super agent 是没有引用进来还是怎么回事，来看一下。这个呢在 node model 下边有的啊，引用他说的请求没有被定义， request request super agent。 OK， 那咱们呢看一下我们之前写的吧，因为这个地方写了有的时候可能会容易出现一点错误。 OK， request super agent url，大家稍微来找一下啊。好，那么到现在呢我们这个项目的话呢就可以运行起来了。运行起来了之后呢我们这个地方呢就直接去刷新我们这样一个啊
这里边呢就获取到了我们这样想要的一些数据。OK， 那么到目前为止呢，我们这个数据呢在业务逻辑实现这一块呢就已经基本实现了。那么具体的内容呢，可能需要大家再去自己去实际操作一下，然后呢把我们对应的一些内容呢再重新去整理整理。里边如果遇到一些比较怪异的一些错误的话呢，大家要学会去排查。OK。我这里边的这个例子呢，我到时候也在这个页面我们随着我们这个课件呢一起分享给大家，大家自己去先去自己编写一下，然后有什么疑问呢可以去参照一下我们这个代码。OK， 好，那么我们这一讲呢就到此为止，那么欢迎大家继续收听我们的后续课程，再见。